Where's it Jew in your feller？ 高这炒晒吃起的。第一道胡萝卜炒鸡丝，第二道苦瓜炒苦瓜，菜的苦三苦，番味瓜香瓜。第三道紫甘蓝炒牛肉，第四道彩椒炒鸡蛋。就爱这种五彩斑斓饭。报告有够透过。第五道鸡腿一只，边角料你可以先吃掉，别再胡闹了。第六道西葫芦炒鸭胗，今天他是跟苦瓜干上了。主食是水饺和贝贝南瓜。酸儿挖了的手头儿。最后一道饭后饮品，奶奶陪又没个干梗，鱼油字我嘴里不好吗？给。开启